加拿大和印度的两国关系最近跌到了冰点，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导火线是一起神秘命案，持有加拿大国籍的锡克教领袖尼贾尔，今年6月在加国遭人枪杀。他生前支持卡里斯坦建国运动，也就是在印度西北建立一个专属锡克教徒的国家。印度认为这个建国运动构成国安威胁，也把尼贾尔列为恐怖分子。而加拿大总理杜鲁道在9月中突然声称，印度政府很可能卷入这一起命案。虽然没说人就是印度杀的，但他强调，如果有外国势力涉入命案，就是严重侵犯主权。不过印度坚决否认涉案，还反过来指责加拿大包庇放任恐怖分子。多年来，印度要求加拿大打击旅居当地的锡克教极端分子，以及引渡特定人士回国受审，但加拿大始终没有配合。两国已经互相驱逐外交官，表达不满。现在就看加拿大会不会正式启动调查。